视频前的朋友，你们好。今天早上有一个用户拿了一个电磁炉，那种3500瓦的那个电磁炉，功率很大的，里面全都是蟑螂，哎呀，太脏了那个，没办法，我们做维修的不能嫌弃这个。好，带你们去看看吧。这里面有那么多的蟑螂，简直是太脏了。谁不渴望有人懂，能够陪我春夏秋冬？爱来匆匆去匆匆，心变得越来越空。谁能够一生相拥，却又害怕自我嘲讽？站在海之涯望着天，一幕幕的再回首，心中缠绵的心痛对谁说？眼看着期盼翩翩的坠落，就这样一生与你擦肩过。眼前苍茫茫一片片，四海无缘再相见，起伏延绵的哀愁在胸口。眼看着滚烫的眼泪滑落，这期待中如何去承受？来匆匆去匆匆，心变得越来越空。谁能够一生相拥，却又害怕自我嘲讽？站在海之涯望着天，一幕幕的再回首，心中缠绵的心痛对谁说？眼看着期盼翩翩的坠落，就这样一生与你擦肩过。四海无缘再相见，起伏延绵的哀愁在胸口。眼看着滚烫的眼泪滑落，这期待中如何去承受？站在海之涯望着天，一幕幕的再回首，心中缠绵的心痛对谁说？眼看着期盼翩翩的坠落，就这样一生与你擦肩过。眼前苍茫茫一片片，四海无缘再相见，起伏延绵的哀愁在胸口。眼看着滚烫的眼泪滑落，这期待中如何去承受？再用这个吹风机进一步的给它吹干，彻底吹干才依次来减速电路。